用放屁声整蛊一下媳妇儿，看她是什么反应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你放屁了？啊，不好意思，没憋住。你为啥不放外边呢啊？那被子一掀开，放外边可妥了。哎呀，我来的太快，我拉肚子没憋住。哎呀，胖臭的，一天天的，你咋回事？你说有人拉怪肚子，你没憋住吗？你再放了，你放外边，被子掀开，听见了吗？好。哎呀，臭死了！哎，真烦人，你这。再来一个。你咋又放被窝里了啊？我是忍不住了，这吃坏肚子了。今天晚上不吃啥？我跟你说没说，叫你掀开被子给外边放。哎呦，你熏死个人光想啊！实在是不好意思，他拉肚子忍不住。你一天到晚的不知道吃啥了啊！关门你那嘴都啊！我知道，我憋住，我不放行吗？我下个不放了。再放了，你要么掀开被子放外边，要么出去放也行，听见了吗？好。哎呀，熏死个人光想啊！这次来个狠的。哎呀，你这弄啥了？这是啊？给被窝了？你搁里边了还能？不好意思，媳妇，实在是憋不住了。哎呦我的娘一回，你闻啊！你闻啥味儿？臭不臭？胖臭的。你别乱动，我没忍住出来了。你真是恶心人呐！你一天到晚的啊，你那嘴到底吃啥了都不知道啊！你别给他叨叨了，你快点给我找点东西擦擦。你真是啊！我跟你说啊，有你在睡啊，你睡地上你也别挨着我睡，恶心不恶心啊？你快吃吧，这个肉说那有啥用？哎呦，快点！真是的，恶心人！快点吧！知道吗？我老虎。黄豆浆。哎呦娘！看我咋治？娘！哎娘！哎呦娘！等会儿擦擦快给你可来了，媳妇。你那，哎，这是啥？不好意思，媳妇，摸你手上了。我不是故意，媳妇。你等会儿我擦擦。我给你擦擦。我实在是忍不住了，媳妇，你别嫌弃我。你是不是故意的啊？我不是故意的，你故意整我的是不是？我吃坏东西了，我肚子疼。你恶心不恶心啊？你一说你疼一个气的，你都不憋住吗？你恶心不？这憋不住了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根本没法要了，我跟你说。你别嫌弃我，媳妇。我跟你说，你就是故意的啊！有谁叫你离我远点，你别搂我，别亲我！我跟你说，不是故意的，你啥意思？你嫌弃我不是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去洗去，你等着看我洗，过来看我咋收拾你！啊，恶心死了！我真不是故意的，媳妇。母老虎，这黄豆酱终于上当了。哇，你天天你整我。